早上好，我们现在在现场呢，是这个镜子女郎，今天是拍我们的准备R6的化妆教学。问一下九一老师，你今天打算给我们的美女主持人怎样的一个妆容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会给主持人设计的妆就是主打韩式，然后自然的风格。今天我会为她的准备的色调是大地色系，她的感觉会带出来是自然的感觉，然后会很时尚感，然后又高贵有气质。好，我们来期待吧，谢谢老师。是不是紧张吗？今天超紧张的，今天哦，我就这样子的样子出现，然后就期待看化妆师画出什么样子。OK， 好，拜拜，等下见。等下见。老师好了哈。我看一下，来当枪枪枪，有没有把他的女人味展现出来呀、啊？有嘞。Cindy 老师你好，早上好。问一下，今天你来我们节目主要是示范什么？今天呢，我们来这个节目呢是示范一个眼妆教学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们会呈现的是一个欧式眼妆。欧式眼妆呢，间中很多人会看到很多个画法，最简单的眼线的强调。嗨 ，OK， 美女，请问一下，你今天来做什么？我是今天来做模特，来学欧式眼妆。你今天是被哪一个老师示范？李老师。OK。